这辆车呢，可以说 EVISU 也是特别打造的，嗯，上面有很多你喜欢的元素。是的，是的。哎，有没有看到它第一感觉，觉得它如何？啊，这个荧光绿就是我非常喜欢的颜色。你喜欢的颜色。对，然后上面有很多细节，包括 EVISU 的 logo， 啊，哦，用金色的点缀，然后85，对，还有85，对，还有我的名字，啊，真的太酷了。我跟你讲，里面还有个特别元素，在这个车上还画了一个香菜。啊，我看到了，在前面叶子吧，有一个是吧？对对对。所以说这一次也是 EVISU 特别给Yibo打造了一个不一样的体验的感觉。